你们要的牛骨髓来喽，今天吃全部满髓的。哎呀，这是纯水，可不是鸡蛋糕啊。赶紧来口辣椒。牛油大果冻，这是。嗯，来一盆原有的牛骨髓，这是纯原切的骨髓啊，看到吗？哎呦，上次我拿骨髓没等抠子就掉了，老铁说：“哎呀，你纯是鸡蛋糕灌的。”这种就是糊大劲儿了，掉下来了啊、哦！你可以问问他们懂的，嗯。你自己看，鸡蛋糕它不可能会拉丝儿。你看那家伙，就这点孙子辈儿的，这不是最过瘾的了，一口上头系列。好的，吸吸骨髓，看这个骨髓多不多啊？太香了，上头神器。这个我只煮了10分钟，再来一个满的。
喂喂，香去了啊，这个有点煮缩了呢。上头了，嗯，牛骨髓好久没吃了，哇，好香啊。真多，再来一个，来看看，带不带劲？Thank you.
撞击呀、啊！再来一个吧，再来一个。真香。尿骨髓。